好，我是小红。今天终于轮到我来采山野菜的了。看人家采都采老长时间了，我都眼馋了。今天咱上二姨家来采了，你看看，猴腿菜长得多好，太厚了。哎呀，还胖乎的呢。赶紧采吧。看见采这样采那么长时间，早就想采了。咱那边就是温度还是不行。二姨家这样热乎。看都长多厚了，你看那里面，都长那么高了。哎呀妈，那不全是吗？一片片的。哎呀，采菜的感觉太好了。听这声，蹲声儿。看这个，太像样了。哎呀，这一大把一大把的。给大家辨识一下啊，咱们上山如果采猴腿菜，看着这样的可别采，这个可不是猴腿啊，这个不能吃。看这个，这个才是猴腿，这个绒毛比较长，比较多，这个绒毛没有那么长，看看，一定要给它区分开了啊。这个是猴腿，这个咱不要。走，再找找去。看看这块猴腿多多，到窝子了啊！看这一大片。采菜的快乐。这个红的和那个绿的都是这个棕色的。这大把，太干净了，都够个的。看那边看，看看这个，这个够胖乎吧？这个是真粗实啊，多胖乎，就这样的才好呢。挑大个的采，小的留着捡，多长长。该折了。看那边那个放风了都，看看。说这玩意儿放风可快了，就几天儿。这猴腿这红的绿的都是。两个颜色，这再不采都放风了，赶紧采。这边可多了，看这个，都够粗实。这个留着吧，把这高的采了。看，这个咱就不采了啊，这老了。小红，你太狂了啊！咱就挑好的，挑嫩丑的采，走。挑这嫩超的采，这个真嫩丑啊！真多呀！看这一对儿，妈，这对儿长得太像样了。要找就找这样的，都来这样的吧。这个也行。哎呀，一把。小红。身后的也行，你挑这个真好，哈，这还胖乎的呢，看看，太像样了，看这家都挺大，能连上手。还是你手快呀，勇哥。那是呗。来到山里，你手不快，你上哪儿采？快！俩别抢啊！不能。你这咱俩同样进山的啊！你再等一会儿。一手一个吧。这玩意儿真得快点采着。这个也行，红。哪呢？呀，这眼神真好使。哎呀，这个更像样，这一个比一个好啊。这个也是，这个也能采着，真好，粗身的。哎呀，你是怎么找着这个的？
一打眼就看着了。太像样了。这几对好看呢。嗯呐，这个行。哎呀，抓不住了都，这一把都抓不下。这个行啊。看见它我就想吃它。看这一把，太像样了。走，看看这对儿。哎呀，这个真粗身啊！看，太胖乎了。小一筐的，咱也够用了。走，勇哥，等等我。